天啊，这台是怎样？啊，发生什么事情啊？沉箱进水，然后都没有换。客人说他的后轮非常的晃动，打开连轴心都在晃。它怎么会是长这个颜色？对，像这边管子可能有破掉，所以它一直跑水进去，所以它所有轴承都坏掉了，像这样。好的，这就是我们